念佛伤净土，成佛度众生。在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今日见到香山斑马给咱的同胞了，杨春说过我祝你斑马壮的喜色的过得等关注我们不过去积极色到处去寻机了不叫小时送给了斑马色的我祝人个人参加当这不能曾经不去下层你有这边的这边我不叫老祖老祖然的祖寻机了不叫老三二八七十三八元的八当说那的梦我祝这人个人参加当这不能曾经不去下层你有这边当这边我不叫老祖了苏软体苏心机了现在上海把车坐上百元的八档坐到他们我都坐了这人可能上街道这不能挣钱不久想什么你这些道这些话就拿走了苏软体苏心机了现在上海把车坐上百元的八档坐到他们我都坐了马红把这人可能把马死动马红把这人可能把马死动马红把这人可能把马死动马红把这人可能把马死我马红把这人给了把马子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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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马红把这人给了就当改进别人咋的说了穷顿顿滚波家伙人样拉响咋了东哥路住着你正着你的难道老师请你东哥就算是些人你记得个老老王在那个那这笔做了马人们都等我的解释跟喇叭就打这样老住这样等送住的接着你摸你落你接着住等着马人们在这等我的那个见你正在拉着呢等你到这才进到这样等你走进这头是照着大片你眼睛道路门虽然讲不到样的的的最多的几斤别人我虽然道路的门门把着着你可当当就用路都把路住不必那我觉得说鸟姐见不走的你没想送你马龙见不了家把个人当安赞度什么都能把自己将来想赞了死亡它不但不是这个生命的结束啊，而且是替身啊，替身这个生命的级别的一个最佳的啊，最佳的时期了啊。我们千万不要嘲笑啊，怎么可能人活着的时候没有提升自己的生命的级别，怎么死了就可以提升呢？其实这根本不是这样的。我们对死亡有一个非常大的错误的观念，错误的认识啊。我们认为啊，人死了以后，比如说像基督教啊，要不就地狱，要不就是天堂，这个中间没有什么别的东西，也是一种错误的观念啊。然后另外我们很多人呢就认为死了就死了啊，结束了什么也没有了，死亡等于是等于是这个生命结束了啊，什么都不存在那、其实根本不是这样子这些都是我们对死亡的一个不了解的所以正确的这个对死亡的这个了解是有这样子的帮助是有这样的帮助。这个专门有一个修法是叫做六中阴
啊，六中音，六中音是什么意思呢？啊，在藏传佛教里面的它的整个的这个国称啊，整个的国称它就分六个阶段啊，这个整个的这个训练，这个训练的过程它就分六个阶段，嗯，六个阶段，嗯，然后每一个阶段都跟这个死亡啊有关系的。每一个阶段都跟死，有些是前期的一些准备啊训练啊，有些是他训练好了以后呢正式的面对啊，所以这些修藏传佛教而且是这修行修的比较好的啊，这些人呢对死亡没有任何的恐惧，嗯，没有任何恐惧，而且他们对这个死亡真的是有很大的啊，这个希望是什么希望呢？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啊，他可以啊，这提升自己的生命。嗯，那他怎么样提升这个实际的生命？这个原理啊，理由我们刚刚简单的讲过了。如果啊，各位如果愿意了解的话，那么就可以进一步的去了解。那我们可以进一步的去看这个六中音啊，六中音，嗯，六中音里面呢，这个整个这个啊过程啊，它讲得很非常的清楚的，嗯，然后在死，然后我们啊死亡的这个在这个一个阶段当中，我们刚才讲到啊，最后。就进入了这个就这个中阴身，嗯，那在这个中阴身的之前啊，我们普通人来说，这是一种昏迷的状态，嗯，昏迷的状态，嗯，但是作为一个修行人来说，他不是昏迷的状态啊，比如说藏传佛教的这些修行人啊，修行人他死了以后呢，有。比如说七天啊，或者是两个起，就是14天，或者是21天当中啊，他们一般的比较修行比较好的人呢啊，就任何人都不能去打扰啊。比如说这个修行比较好的人死了，把门关上啊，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在这个时候，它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刻，它就是在因为他的这个仪式或者是灵魂啊，他还没有表面上啊，这个人死了，但是呢，实际上还没有离开他的身体。嗯，死亡的标准啊，死亡的标志啊，医学上到现在都没有一个非常全世界公认的这个标准呢、啊。嗯，比较好的是什么呢？就是哈佛大学医学院的他们的标准啊，是比较大家都是比较认可的。但是呢，这也不是完全可以证明这个人死亡。就是60年代到70年代这个10年当中，嗯，对死亡的这种定义都有30多种不同的定义啊，到底什么是死亡？我们普通的人就会说啊，这个心脏啊跳动，血液循环啊，然后这个都是呼吸啊都停止了啊，这个叫做死亡。但是有一种状态，我们早上上午也提到过，这个人表面上啊没有呼吸啊，没有这个。血液的循环啊，也没有心脏跳动，都没有啊，都没有。但是这个人没有死啊，过了很长时间以后，他会醒过来，他会有这样的。然后另外一种呢，通过现在的这个现代的先进的这个技术，医疗设备的技术，可以让这个人有呼吸，有心脏的跳动，但是这个人死了啊，已经死了，他没有这个自发性的呼吸，但是呢，医疗器械可以让他呼吸，啊，他没有这个自发性的心脏的跳动，但是呢，医疗设备可以让他的心脏可以跳动，嗯，但是这个是活人吗？人死了，嗯，那到底用什么啊东西来确定这个人死了？
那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哈佛医学院是脑的死亡啊，大脑、小脑等这个脑死亡啊，来这个确定啊这人的死亡。但是藏传佛教里面呢啊，他比如说人死了没有呼吸，没有这个没有这个心脏的这跳动，这些都没有，都已经停止了，都已经停止了。但是呢，他比如说他在这个短的一周之内不能去动他的啊，为什么呢？他已经进入了一个啊，他进入了一种啊这个禅定的状态，他实际上是没有死的啊。那我们怎么样证明这个是他的真实性呢？这个不是所有的人啊，修行好的人，进入了这个状态以后呢，比如说7天5天当中不管他啊，不去打扰，在这种情况下，他的肉体可以慢慢的减少缩小啊。那一般的情况下，肉体缩小它是很正常的，因为我们的身体的大部分是水啊，时间长了以后，这个水分慢慢干了以后呢，它会自然的会缩小啊。除了这个意外啊，比如说1.7、1.8米高的人啊，最后他的身体整个身体缩小到1周左右，1尺，这个有常见的事情了，这个不是撒谎，这是真实的情况。那么这个是什么原因呢？啊，我们怎么样去解释这个问题呢？藏传佛教他自己的解释是什么？这是因为这个人，他没有死啊，然后他就在这个禅定的这个境界当中。那么他一辈子都是修禅定，那他火的时候修了禅定，他为什么不缩小呢？不一样的，我们刚刚讲的，我们人活着的时候啊，通过禅定可以把我们的这些念头可以归零啊，但是这个深度永远都达不到这个死亡的时候的这个深度。因为死亡的时候呢，它是一种自然的啊，一种自然的这个规律，它把所有的念头都归零啊，彻底的归零了。在这个时候呢，那他的这个体悟，他们的体悟是非常非常深刻的啊。这个我们人还没有死的时候的修行跟这个两个是完全深度完全是不一样，所以这时候的这个修行的力度啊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在这个时候，比如说7天21天当中，他人的身体可以是缩小的啊。有些非常成功的藏传佛教的历史上有很多，尤其是密码巴的这个传承的历史上有很多，肉体缩小最后呢啊，最后没有保留任何的东西啊，人就是像水在阳光下蒸发一样啊，人的整个的这个人的一个这么大的身体啊，也就是变成光了啊，化光，这叫化光啊。就是就像气啊，就像水啊，液体啊，可以蒸发变成气体一样啊。一个我们现在的一个这样子的身体是，它可以变成一种光啊，它变成一种光在空中消失。这个我们不能认为这是神话故事，这个不是神话啊，这个是我们一个，这是人的神奇的啊，神奇的生命的力量。可以这么说啊，是一个传奇的、神奇的、非常神奇的一个生命的力量啊，这是人类的生命的力量，人类可以做到这一点啊。这个不是上帝、造物主、万能神的力量，这是人的生命的力量。我们刚刚讲到啊，人的这个精神啊，回归了以后呢，它可以挖掘啊。它可以挖掘出潜在的力量啊，潜在的力量，挖掘出潜在的力量，这潜在的力量，平时啊，我们人活着的时候，我们刚才也提到了，有各种各样的这种杂念呢、念头啊，有很多的这个负面的情绪，有很多垃圾情绪啊，这些垃圾情绪啊，就被啊这覆盖了
啊，被覆盖了，覆盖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没有办法开发，没有办法挖掘这个潜在的、潜在的力量。死了以后呢，当这些垃圾情绪消失了以后呢，它完全可以挖掘这个人的生命的潜在的力量啊，一个潜在的力量啊。这挖掘出来了以后呢，就是人啊，人梯啊，可以变广的啊。其实这个我们也不是很奇怪，也不是很也不是很奇怪啊。比如说液体，也就是在阳光下啊，它可以蒸发，它可以变成气体啊。那我们的肉体也是在这种生命的这种力量，在强大的力量下，它可以是变成光，它可以光。光也是一种物质，但是呢，它没有现在我们的这种物质，啊，它可以变成光。这叫做在藏传佛教里面，这叫做红光神啊，红光，把一个整个一个人的身体，它变成了光啊，红光啊，这叫做红光神。它有一个专门的修法啊，这些啊。在平时我们做不到的啊，根本没有办法做到的这些，就是在这个死亡的这个阶段当中，它是完全是可以做的啊，完全可以做的。历史上有很多这样子的记载，不但是有记载，而且这个方法啊也讲得很清楚了啊，怎么样可以达到这样子的，怎么可以把像液体蒸发成变成气体一样。为什么把一个人的一个这样子的身体啊，血肉的身体，为什么可以变成一种光呢？这个原理是什么？这本来这个物质啊，物质相互之间，比如说液体，它可以变成固体啊，然后固体也可以变成液体，然后液体也可以变成气体啊，然后气体呢又可以变成啊这个液体啊，液体又可以变成啊这个固体啊，它这些物质是其实是可以在某种这个客观的条件下啊，它是可以这样子转换的，可以转换啊，然后我们的精神的这种强大的力量啊力量下。然后把人的身体也可以转化为光啊，转化为一种光，然后这种光啊，这种光到一定的时候，有需要的时候呢，又可以变成啊，又可以变成人的身体，就像释迦牟尼佛这样子的人的身体，在我们的普通人的眼里，这就是跟我们的人一样的，没有其他的区别啊。但是它的本质是不一样的啊，又这样啊，又这样子的区别，这叫做红光啊，红光身，红光身，密法的，这是一种密法的一个比较高级别、高端的这个境界，高端的境界啊，这些都是人在死亡的状态当中啊。可以完成的啊，我们普通人认为非常恐怖的呀，大家都不愿意面临的，甚至是我们不愿意探讨的这个死亡，知道的人、了解这个死亡的人啊，他不但是不恐惧，而且他在这种情况下可以做到这些，他可以完成啊，平时我们永远都没有办法完成的这些工作，这就是完全可以证明啊，我们的这个所谓的死亡根本就不是一个一无所有或者是一切的结束，它根本不是，它只能说它是一种生命的一种这个活动，这是一种特殊的活动，这就我觉得啊，我个人觉得这个就像有一点这个外面的这个世界也它也有这种周期啊，比如说我们的宇宙啊的源头是爆炸啊，爆炸以后，我想当宇宙爆炸之后的这个几秒钟的千分之百分之一啊之间啊，这个中间
科学家说这个里面是有一段时间是没有时间没有空间的，时空的概念都不存在，爆炸的这个爆炸以后的几秒钟的一秒钟的比如说百分之或者是千分之一之内的一个短短的这个时间当中有一个这样子的时间，然后呢立即把这些伪成粒子慢慢的组成了以后呢又变成了一个世界，那这个世界有可能是几百万年几千万年或者是几百亿年以后，然后它又会爆炸，那爆炸了以后呢，然后它又这些物质又会组成另外一个星球。其实这些天体都是有一个它的形成，然后它的这个生命它最后消失，通过爆炸的方式也好，通过其他方式也好，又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循环的周期。那我们的人也是一样的，就是说我们刚刚讲的人死亡的时候有一个非常特殊的情况是什么呢？我们刚刚讲的这个阿赖耶识藏识在一个非常短暂的时间，比如说一秒钟的万分之一或者千分之一的短短的时间当中这个藏识阿赖耶识也会间断的。那么这个时候阿赖耶识也它本来是最稳定的一个精神的层面，连这个都不存在了，那这个时候有什么东西存在呢？这时候没有任何东西存在。但是呢因为它的修行不到位，所以就是一秒钟的千分之万分之一之后呢立即就会有产生又会产生这个阿赖耶识，然后阿赖耶识有了以后呢它所有东西都恢复了，然后就出现这个世界这跟我们的这个大爆炸宇宙大爆炸如果是一个正确的是一个正确的话，那么这个中间他们讲的这个跟我们佛经里面讲的是非常相似的，所以佛经里面佛教也经常讲人的身体它本来也就是一个宇宙，它也是一个小宇宙小宇宙外面是大宇宙，然后我们的身体也是一种宇宙在更深层次的宇宙是我们的内心世界，它又是另外一个独特的这个宇宙人体与外在的宇宙、人体宇宙、精神世界的宇宙，这三个宇宙相互之间是有密切的关系。而且佛经里面还讲外在的这个宇宙，外在的宇宙它不仅是这三个宇宙有联系，而且外在的宇宙是我们的内在的这个宇宙的反射光的透视那这三个都是有密切的关系我想这个宇宙大爆炸的过程和这个我们的死亡的时候的这个过程非常的相似非常相似所以说我们的结论是什么呢我可以很清楚地告诉大家，死亡绝对不是这个生命的结束这个是一个错误这个是我们因为我们没有办法通过科学的方法去研究这个人死了以后的一些问题科学是需要数据人死了以后所有可以测量的东西都结束了，我们一个人的身体是50天到60天以后呢所有人的这个人身上的这些除了骨骼以外的东西全部都是被这个腐烂了腐烂了就归尘土归了尘土然后就是除了这些东西就
回归了尘土啊，回归了大自然以后就结束了，就科学能够测量的这些物质呢这样子结束了。然后除了这个意外，没有一个东西是可以测量的，所以没有办法啊，所以没有办法研究死了以后是什么样子。嗯，所以科学在这个问题上没有办法给我们啊提供一个比较满意的啊这种答案。嗯，没有的。嗯，但是另外一种方法啊，另外一种方法就是自身的修炼啊，自身的修炼。另外一种方法，它可以告诉我们啊，它可以告诉我们，死亡它绝对不是啊最终的啊生命的终极，它不是生命的终极，它是一种生命的开始啊，也可以说它是一个前后两个生命当中的一个过渡的活动啊。是一个生命的过渡性的活动。嗯，在这个过渡当中呢，如果是一种修行人，那么就有很多的机会啊，很多的机会是可以用的啊。在这个时候他不但是他不但是没有接触什么东西，而且他通过这种方法来提升自己的生命，自己的这个心灵啊，提升自己的心灵啊，提升自己的这个生命的级别啊。然后有一些藏传佛教的啊，有些藏传佛教的这些修行比较好的人啊，他们对这个死亡的观理啊，还有一个叫做死亡的观力啊。什么叫做死亡的观力呢？比如说我死了以后整个的这个过程啊，是我自己来安排啊，我来安排，那这个叫做死亡的观理啊，对死亡的观理啊。他们在这方面呢做的真的是非常非常漂亮的啊，他们对这个死亡真的是一个啊，他们的死亡是一个真的是一个非常完美的啊，非常完美的过程啊。比如说这是真人真事啊，很多人都是这样子的。比如说他要死了，他知道啊，知道了以后呢，他知道了以后呢，他就会啊，他平时啊，因为就穿这个皮袄啊等等的衣服，但是呢死的时候呢，他们一般都是不穿动物的啊这个皮袄啊，换衣服啊，然后呢洗澡。然后他把整个的这个他在什么地方死啊，要等到几天啊，哪一天啊，可以去动他的身体啊，在这个之前又怎么样啊，这都是所有的这些安排都是他自己安排。安排完了以后呢，他真的是这个他自己说的一样，完全是在这个时间当中他真的是死了啊。这样子以后呢，这叫做死亡的这个观力啊。这个死亡的观力并不是说我们现在有些人啊，我死了以后呢埋在什么地方啊，这个土地要花多少钱呢，那墓地要花多少的，这不是这样子的死亡的观力，它是一个自己的生命的一种观力。这观力做得很漂亮的，这个这样子的故事，真人真实的故事特别特别的多。所以我们完全是相信啊，死亡它不是一个生命的结束啊，所以我们不要害怕这个死亡其实没有那么的恐怖啊，不要以为啊，因为我们的眼光啊很短，我们只能看到眼前啊，其他的我们看不见的东西我们根本就不在乎啊，看不到的东西我们不在乎。看不到，为了看不到的东西，我们也不做任何的这个准备啊，然后我们就去说这个是不存在。然后很多人呢，本来就是对死亡啊有这种恐惧感啊，所以很多人就不愿意去谈啊，不愿意去说，然后呢，不愿意去啊这个啊研究啊，有些人是不敢愿意啊。他不敢去探讨啊，不敢去探索。但是实际上啊，死亡就是并不是那么恐怖的。所以这是不但是不恐怖，而且它是一种
这个是一种机会啊。所以我今天要说的是什么呢？首先我们虽然啊，我们大家没有这么高的境界啊，我们没有这样子训练啊，但是呢我们可以做到的是什么呢？不要以为啊，不要以为几十年以后我永远都不存在了，不是这样子啊。不要以为我整个人就是回归到尘土，然后我就变成一大堆的垃圾啊。几十年以后或者是十几年以后呢，我是一堆垃圾，而且是最麻烦最不好处理的垃圾，不要这么认为，不是这样子。只能说我们的身体它会变成垃圾，也是不好处理最不好处理的垃圾，但是呢我没有变成垃圾，我还是存在的啊。所以永远都有希望啊，生命在这个万事万物当中最神奇的东西啊，最神奇的东西就是我们的生命。生命的力量是不可思议的啊，生命的力量啊，我们可以这么说啊，我们的心灵啊，心灵的力量远远超过了物质的力量啊，远远超过了物质的力量。然后呢，生命的力量，我们的生命的力量远远超过了，远远超过了我们的意识、心灵的啊这个力量。那这样子以后呢，这个世界上最不可思议的、最强大的力量，那是生命，生命的力量才是真正的啊不可思议的啊，生命的力量是最强大的力量。最不可思议的，所以可以这么说啊，早期的物理学当中讲能量守恒啊，还有就是物质不灭等等的说法啊，实际上真正的不灭的是什么呢？生命就是不灭的，我们的生命永远都不会间断，不会毁灭。从佛教的观点讲啊，每一个人最后都可以成佛的。那么成了佛以后呢，也就是把我的生命啊，把我的生命就是推向到一个最高的境界，并不是生命结束了，这就是说有更好的生命，更完美的生命。而我们普通人的生命就变成了佛的生命啊，我们的意识就变成了佛的智慧，这就是把我们把生命推向啊更好的境界，并不是生命结束了。所以生命的力量是这个世界上啊，在宇宙当中最不可思议的啊，最奇妙的啊，最神奇的是我们的生命。那么这个生命它不会这么简单的结束啊，就是因为我们肉体结束了以后呢，我们就会说生命结束了。其实肉体跟生命完全是两个不一样的东西，肉体它暂时的结束了啊，它结束了，它会回归大自然啊。但是呢，生命它有这个力量，它用它的神奇的力量会创造新的啊载体啊。就是新的身体，新的身体，生命它有这种力量啊。这世界啊当中，我们刚才讲的啊，我们找不到比生命啊，比人的生命更神奇的东西，也找不到比人的生命更有力量的东西，所以人的生命是不会这么轻易的间断的啊。所以我们不要认为啊，就是我就啊人生苦短呐，吃喝玩乐呀，我想干嘛就干嘛呀，无所谓了，反正就这么几十年以后就不存在了，这些都是错误的观念。人永远都会存在的，只不过就是我们的生命的存在的性质啊不一样而已，生命的存在的性质不一样。但是更这个我们啊，有一点值得害怕的是什么呢？啊，以后的我们的生命的存在的心思，我们以什么样的身份再出来啊？这个就是很不好说了啊，这是很难了啊。对，生命我们根本就不需要担忧，这个我的生命是不是间断了、不存在了？不会的啊，存在的，但是存在的心思
啊，存在的心识啊，我现在是一个人的身份来出现啊，为人的身份来出现，但我以后以什么样的身份来出来呢？嗯，那这个就是我们要看，今天我们早上讲的，要看他的因缘啊，因和缘来这个决定。嗯，我们的生命它就像一个水岛的种子一样啊，水岛它的种子啊，然后长出来的永远都是水岛啊啊，种啊这个种瓜啊得瓜，种豆得豆啊，这个是不变的这个真理。嗯，那生命也是这样子，我们的生命它永远存在，但是呢，生命的心识啊是有变化的。这个存在的心识有变化，这个变化是以什么东西来决定这个变化呢？那就是因缘啊，因缘啊。这个因缘我们可以自己创造啊，自己创造。创造的方式是什么呢？我们在我们的藏识啊，这个储存的地方，多存啊，多存一些正能量啊。多存一些正能量，嗯，尽量的这个回避啊，尽量的回避远离啊这些负能量啊，这样子以后呢，我们输入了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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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啊这个正能量以后啊，到时候啊就这些东西散发出来的时候呢，也是正能量，也是正面的东西啊，这样子的话，那我们的以后的这个存在的心识啊，存在的方式也是一个正面的东西啊，也是一个正面的东西。这个正面的东西叫什么呢？人啊，天人，从佛教的角度讲啊，菩萨、佛啊等等等啊，就这样子。那负能量这个储存太多了以后，多了以后呢，然后就是像动物啊，还有我们看不见的是个恶鬼啊等等啊，因为我们储存的东西都是邪恶的东西啊，输入的东西都是邪恶的东西啊，那散发的东西也是邪恶的啊，储存了很多很多很多邪恶的东西，散发出来的时候都是非常正面的，这个永远都不可能的啊，在我们的世界里，在我们的现实生活当中，永远都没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嗯，所以这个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不需要担心我不存在啊，我永远都是存在，但是我们有必要担心啊，我以什么样的方式存在啊，啊，是人，作为一个人，那么 是同样的人，但是呢啊，我以后是一个有钱人啊，还是一个贫穷的啊等等啊，是一个健康的人还是一个啊不健康的啊等等，这个是我们值得考虑的啊，值得考虑，但是我们没有必要去想这个我存不存在，这些是没有必要的。虽然是虽然是目前的科学没有办法给我们提供一个数据来说明它的存在或者不存在，但是呢，有另外一种方式是完全可以证明的。嗯，啊，那么我们在前面讲了第一个，正确的认识死亡，嗯，啊，这个我们刚才已经讲了，嗯，然后第二啊是死亡的过程，嗯，死亡的过程，我们再讲一下这个死亡的过程啊，到底人死了以后呢，会有一些什么样的经历啊，会有一些什么样的这个过程，嗯，我们。可以简单的说一下这个过程。嗯，那人的这个死亡啊，它有三个过程。嗯，这是第一个，是昏迷的状态。嗯，第二个是虚幻的世界啊，虚幻的世界。嗯，第三个呢啊，就是下一个生命的开始，嗯，下一个生命的开始，有这样子三个阶段，嗯，啊，这三个阶段我们刚才提到过了，嗯，睡眠的时候，嗯，也会出现这三个阶段，嗯，啊，
还有一个啊，还有一个在这个禅定的过修心啊，禅定的过程当中也会出现这三个状态，嗯，所以其中我们第一个啊，昏迷的状态，人从表面上看啊，他的呼吸、心跳、血液的这个循环啊，都停止了。这是我们普通人啊对这个死亡的定义，嗯。还有呢，刚才我们提到的这个，像哈佛医学院他们的定义啊，就是脑的死亡啊也好啊，反正人死了以后呢，他第一个啊要进入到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呢？啊，第一个就是昏迷的状态，昏迷的状态，嗯，那如果是没有训练，没有接受过这个死亡的训练，嗯，也就是说没有修过这个中阴身啊，我们刚才提到藏传佛教里面有一个叫做中阴的修法啊，没有学或者是没有修过这个中阴的修法，这种人来说啊，这仅仅是一个昏迷而已啊，这是一种昏迷，嗯，失去了所有的知觉。啊，失去了所有的知觉，嗯，实际上啊，所有的这些念头啊，所有的念头，所有的这个精神的活动啊，都归零，嗯，归零了，嗯，啊，这是一个普通人来说，这是一个昏迷的状态。啊，如果啊接受过这个训练啊，修过这个六中啊中阴的中阴的修法的这种人来说呢，嗯，那他不是一个昏迷的状态，他不是一个昏迷状态，他是非常的清醒，嗯，那是什么状态呢？这是一种禅定的状态啊，进入禅定的状态，嗯，在这个当中，这个昏迷的啊这个过程，第一个阶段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阶段。因为这个时候我们之前也介绍了啊，因为这个时候呢，它是自然的把所有的这些啊念头都彻底的归零了啊，这个时候呢，没有任何的这个东西啊可以覆盖啊本来的面目，嗯，就像我们空中万里啊。无云啊，就像禅宗里面讲的万里无云万里清，就是说这个万里天空都是一片蓝天啊，没有任何的乌云啊，很清楚，很啊很清醒，很清净，嗯，啊，一样的，在这个时候这个状态啊，它是一种禅定的状态。所以啊，因为它是一个这么非常清新的状态，是一个非常清新的状态，所以在这个境界当中，人的身体是可以缩小的啊，因为它有这么大，活着的时候呢，人的身体没有办法这样缩小，因为这个时候虽然是进入禅定，虽然是看见了体悟到了本来的面目，比如说禅宗啊，虽然是体悟到了本来的面目，但是呢，因为人是火的，因为是火人啊，所以这个精神的啊思维一些细微的这个精神的活动是没有停止啊，没有彻底的归零啊，所以这个时候的这个精神的活动，它会影响到这个禅定的这个清新啊清新度。哦，就是说不是很清醒啊，虽然是体悟了，虽然是证悟了，但是不是很清醒啊，不是很清新啊，所以这个时候呢，人的他的这个禅定的力量大不到啊死亡的时候的这种力量啊，原因是这样，所以人活着的时候他可以修禅定，但是他的身体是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缩小啊，原因就是这样子。Sonum de yi tan jo zu ba ni do ni ni pe zhe ne ba zhi ji ga na ji ba mo de ba zhi bin zu li du a du le zhu om a hum ban zi rung ge ru ba ma se le hum
认识中华护生协会，秉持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于宜兰共有4处园区，新北有1处园区，于云嘉南地区有10处。高平地区6处，金门设有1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务有：一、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二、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节医护经费，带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三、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婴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四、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包发放等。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小仓鼠和老田鼠。仓鼠小花原本是一户人家的宠物，它的小主人非常喜欢它，而小花对人类也颇有好感。小花，怎么样？味道不错吧？爱吃就多吃一点吧，吃完我再去拿给你吃。你看你，给孩子带回来个什么不好？带回个老鼠来，看上去真是让人讨厌。这哪里是老鼠啊？这是一只仓鼠。仓鼠也是老鼠，我不管，你一定要把它给丢掉，它臭烘烘的，不能放在家里。你看我们儿子多高兴，他是那么喜欢这只小仓鼠，我看就让他养一阵子吧。不行，绝对不能养，你要是不扔的话，我就把它扔出去。好了好了，等晚上我们儿子睡着了，我就把它扔掉，否则儿子知道了会伤心的。好吧，今天晚上一定要把它扔掉。小花，对不起，你不能留在这里了，走吧，你自己在野外要好好照顾自己哦。就这样，原本作为宠物的小仓鼠来到了野外，没有了主人庇护的这个小家伙，需要独自在深秋季节寻找食物，躲避天敌。肚子好饿，哪里才有吃的呢？我肚子也好饿，小家伙，让我吃了你吧。啊，野猫！你这个样子还想逃跑，真是太可笑了，你绝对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哈哈！救命啊，救命啊！没有人会来救你，你就做我的点心吧。小仓鼠拼命地跑着，
眼看着野猫就要追上，突然他看到前面有个小洞，就快速跑进去洞里面。这个洞好深，真可恶，到嘴的食物就这样跑掉了。这是哪里？诶，花生的味道，太棒了，看来这里有香喷喷的花生可以吃。太棒了，好多食物，终于可以饱餐一顿了。你这个强盗竟然跑来偷吃我的食物。诶，对不起，我实在太饿了，我不知道这些食物是你的，真是不好意思。哼，这些食物是我留着过冬的，你都吃了，我要怎么过冬？我一定要把你这个强盗给赶出去。哎呀，好痛啊，你这个强盗，你这是要把我从这里赶走，然后抢走我的家吗？不会的，我怎么能将你赶走呢？我现在无家可归了，你能收留我吗？如果你不愿意的话，那我就离开。好吧，你就留在这里吧，我年纪也大了，你在这里也能帮帮我。谢谢你，真是太感谢了。只是冬天马上就要到了，我储备的这些食物可不够我俩熬过一个冬天啊。这事你就放心吧，我会出去寻找食物的。就这样，小仓鼠和老田鼠生活在了一起。转眼间冬天来了，一场大雪覆盖了整个田野，洞穴里的食物越来越少。这样下去可不行啊，我们的粮食已经快吃完了。没关系，我这就出去找食物。昨天刚下了一场大雪，现在出去可是很难找到食物的。不管怎么样，我出去碰碰运气吧，或许可以找到一些食物的。好吧，你可要小心一点啊，不要再让那只野猫给遇见了啊。嗯。哇，好漂亮的大雪啊，却闻不到一点点食物的气味，难道食物的气味都被这大雪盖住了？食物，是食物，真是太棒了，我找到食物了。真是太棒了，你这是从哪里找到的？我是在田边的雪堆上找到的，那里还有一根大胡萝卜，它好重呢，你快跟我一起出去把它拖回来吧。还有大胡萝卜，太棒了，走，我们现在就走。啊，果然有好大一根胡萝卜啊，真是太棒了。哎呀，不好，猫来了，啊，快跑。还想跑？我看你们往哪里跑。好累啊，救命啊，救命啊。嘿嘿，老家伙，谁会来救你啊？难道你还指望你的同伴来救你吗？要是那样的话更好，我连他一起吃了。哈哈哈哈哈。他这是要做什么？哎呀，好痛啊！可恶的仓鼠，好大的胆子，竟然敢咬我！看我不把你撕成碎片！你快跑，我不会有事的。小仓鼠吸引走了那只野猫，因此才让老田鼠得以逃脱。他在洞穴里一直等待着小仓鼠回来。他怎么还没回来啊？
不会出什么事情吧？可恶的家伙，下次别让我遇到你，如果再让我看到你的话，我就把你撕碎。你没事真是太好了，谢谢你，没想到你竟然能不顾自己的安危跑来救我，我真的很感动。我们是一家人，你遇到危险我怎么能不救呢？对对，我们是一家人，你累坏了吧，赶快吃点东西补充一下体力吧。我们的食物没多少了，这是留给你的。没关系，你先吃了吧，外面不是还有一大根胡萝卜吗？等野猫走了我们再去把它拿回来。以后外出找食物的事情还是我去吧，如果再遇到那只野猫你可就危险了。真的很谢谢你这么的关心我。从那天起，小仓鼠每天都会独自外出寻找食物。然而在寒冷的冬季，要想找到食物实在是太困难了，连续几天它都一无所获，而洞里储存的食物也已经没有了。你怎么了？没事吧？没事，就是有点饿。真是对不起，一连好多天我都没带回来食物。这怎么能怪你，现在是寒冬，要想找到食物哪有那么容易，只有人类的家里才有食物啊。那我就去人类的家里去找东西吃。那可不行，人类最讨厌我们老鼠了，你可千万不要靠近人类啊。好吧，那我就在田地里碰碰运气吧，说不定还能发现一大根胡萝卜呢。你可一定要小心啊。你就放心好了，我自己会注意安全的。小仓鼠在田地里四下跑来跑去寻找着食物，但在这么寒冷的天气里怎么可能找得到呢？怎么办，没有食物难道我们又要饿肚子？不行，这样下去它会饿坏的。看来我真的要去人类居住的地方找找看了，其实人类并没有那么可怕的。哎呀，好香的味道啊，可是这些食物怎么都关了起来。哦，烙饼，真是太棒了，快来吃饭啦，你看我带回来什么好吃的啦。这是什么？你还是跑到人类居住的地方了吗？这是烙饼，很好吃的。你真的跑到人类居住的地方了？你不要担心了，你看我这不是没事吗？赶快吃吧，这东西味道可真香的呢。你说实话，这个东西真的是从人类的家里弄出来的吗？是啊，不过没关系的，从小就在人类家里长大，即便他们发现了我也不会伤害我的。那这东西呢？你是从橱柜里偷出来的吗？不是的，我是从地上捡的，我想这应该是人类掉落在地上的吧。如果是这样，这个东西不能吃的。没事的，烙饼味道很好的，过去我在人类家里吃过这个东西，你看我这就吃给你看。哎，等等，你不能吃，这个烙饼很可能有毒，你知道吗？人类总喜欢将毒药混在食物里，让我们吃掉，从而将我们毒死。这个烙饼很可能有毒。哦，不会吧，它的味道那么香，怎么可能会有毒呢？你太多虑了。是吗？既然它的味道那么好，那就让我先尝尝吧。好的，没问题，就让你先尝尝吧，味道真的很香的。怎么样，味道是不是很不错啊？以后这里就交给你了，你以后千万不要再去人类那里了好吗？那里太危险了。你为什么要说这样啊？这烙饼有毒。怎么会这样？
为了保护小仓鼠，老田鼠宁可牺牲自己的生命。在他准备舍命吃烙饼的那一刻，他也将小仓鼠当成了自己的家人了。